14PM， 来，铁子们，14PM 256，电池90以上，亮机无锁，4550，雷哥加200，跑腿，改双卡槽100块钱，香不香？好不好？划不划算？重点是什么？他拿了一个原装的华强北的顶配快充充电器，50块钱，可尔摩的雷哥赠送的，好不好？现在拿去改卡，改完卡呢，快就今晚发出，慢的话我就明天过来再测试一遍，再帮他发出，好不好？所以铁子们，你们可以选择快或者慢一天，好吧？